多管火箭齐发，在盟军情资引导之下，对敌军目标成功实施面打击。俗称海马4的 M14两高机动炮兵火箭系统，不仅被乌克兰视为指标性军援，周遭北约成员国也念兹在兹。 6月才向美国一口气采购了300枚中程空对空飞弹，挪威的强军新蓝图显然才开始。美国国务院在批准出售16套海马斯系统和 M30、M31A2 多管火箭吊舱各15套，以及100枚陆军战术飞弹与后勤训练各项配套，总价 5.81 美元的购案。 已经知会美国国会，M31具备了 GPS 导引的功能，它其实弹药内容相同，但是因为具备了制导的功能之后，它的命中率相对提高 ATHM 系统，比如说对方在实施这个攻击的时候，它可能我们在联合作战的时候有一些比较具备严重威胁的目标，比如说类似导弹旅，如果发现了这个实际的位置。 它就发挥功能。字幕弹、高爆弹两种攻击手段，加上射程可达300公里，号称误差范围9公尺的对地精准弹药，与其将给予挪威炮兵部队所需的忠诚防卫火力。不过地缘上，挪威看似没有迫切威胁。其实挪威在更北边，在北极圈的冷暗群岛，那斯瓦尔巴一带，它其实跟俄罗斯长期以来是有领土纠纷的。像挪威现在采购新式的德国豹二战车，它的目的就是为了北部的防卫。那里跟俄罗斯，但里跟瑞典还有芬兰是要共同去扼守俄罗斯在北欧地方可能的一些攻势威胁。不能确保说，如果乌克兰倒下，下一个受害者是谁？ 那从这个角度来说，北欧波罗的海到东欧国家其实都有它的风险存在。美国基于盟邦安全和外交承诺拍板重要军售，等待着海马斯火箭交付的国家，如今又多一个。因为台海这个距离最短，大概200公里左右，所以大概如果是岸基目标，假设我们目获能够获得的话呢，大概对于这个。 那个岸基像一说一些临近那个沿海的机场等等啊，就具有打击的作用。火力密集而连贯，搭配载台的高机动性，结合地形地貌，打完就跑。海马斯同样是台海防卫作战想定之中重要拼图。A2000目前当然常规都到45公里左右，那增程型未来开发应该是可以到70以上。那海马斯当然相对的就是70到150之间的能力，所以在互补上的功能是具备的。 那再来就是说，那在陆军而言，它对于以往只有接近海上的船团来实施截击，那以后它就具备了所谓的这个还在集散的同时，就敌军还在对岸集散的同时。 基本上，它就具备了攻击的能力。已经服役的雷霆2000MK45版最远射程45公里，而增程型弹药也才开始测评，因此反登陆火力能否扩大纵深？29套发射系统，864枚火箭弹和84枚战术飞弹，国军能否如期从今年年底开始接装？ 牵动战力布局，其实从俄乌战场的经验跟教训，不是说这个弹药本身精准就算了，就是你的这个幕后能力要支持它，能够把资料情传到后方，然后透过我们未来也会获得的这个目标分配系统，把它分配到这些射击单元，那射击单元呢，它就可以分散来这个打击到这个精准的目标。那这个当然就是未来就会挑战到这个陆军的现有的这些作战的方式。联合作战当到了现在，军备采购更加讲求整体规划。 新武器搭配相应的思维，多层次而难防的防卫火网，才有望完整。TVB 的新闻，林龙是谢贤熙，跳不到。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